Thank you.
Thank you.
开一个角度起来，不要等了啦，等了他就跑了咯，人家就做掉了的，啊，现在是6点了，他开刚刚开始。
到面试而已。
Imagine in the last 2 years, it has provided this transport services to 100 million people. 但是先生提到的拉合尔城建轨道交通项目是中巴经济走廊的代表性项目。中巴经济走廊于2013年启动，两国确定了以走廊为中心，以瓜达尔港能源、基础设施建设、产业合作为重点的“一加四”合作布局。此后，中巴两国共建的风电能源项目，现在高速路网、深水港口和制造工厂等，都如雨后春笋般在巴基斯坦建立起来。 哈格大使将中巴经济走廊称为推动巴基斯坦经济社会发展的游戏规则改变者。 Especially, the major focus was on the energy sector, because at that time Pakistan was facing acute shortages of energy, long hours of production. The new projects have put in almost 8,000 megawatt of new energy into Pakistan's system. So big help. It has helped the not only the needs of the common man, but also the industrial needs. This project has been a game changer and very important for socio-economic development of the country. 哈格大使认为，中巴经济走廊启动10年来取得了有目共睹的一系列成果。截至2022年底，已累计为巴基斯坦带来直接投资254亿美元，创造23.6万个就业岗位，新增510公里高速公路。而如今，中巴经济走廊建设已步入第二阶段，走廊建设也将聚焦新的领域。 China is a global leader in terms of many technologies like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e-commerce, green technologies. So this area has been identified as one of the most important areas for the second phase. And we have established joint working groups for cooperation. We have launched new corridors like China-Pakistan, Green Corridor and Health Corridor to benefit from the emerging opportunities in the area of technology and science and technology and IT fields. 以中巴经济走廊为例，哈格大使还强调，一带一路倡议不仅通过共建项目为某个国家的经济社会发展带来积极影响，同时也促进了更广泛地区的互联互通和区域一体化进程。 Now our two countries have agreed to invite third parties, third countries to participate in this project. We are now working to extend it to Afghanistan, our neighboring country of both China and Pakistan. However, we are going to serve many of the Central Asian countries, which are landlocked countries. So we provide very easy, quick, and very shortest route to the Arabian Sea. So I'm sure that these advantages which are accruing from CPAC will not only help Pakistan, but also the regional countries. Everybody in China knows China-Pakistan Iron Brotherhood. So what role do you think the BRI has played and will play in strengthening relationship between the two countries? In Pakistan, we consider China as our best friend. In China, of course, I know Pakistanis are known as Latiye, the Iron Brother, an expression which was only reserved for Pakistan. It's a very, very heartwarming. Besides promoting economic relationship, trade, investments, industry, both our countries, focusing on cultural, educational, tourism cooperation. I think there are now 25,000 plus students. They are also China-Pakistan ambassadors, friendship ambassador. 无论是中巴经济走廊，还是以各个民生改善工程和人文交流项目，10年来“一带一路”倡议为包括巴基斯坦在内的国家创造出更多的发展机遇，同时也为构建合作共赢的新型国际关系贡献着中国主张和中国方案。感谢您收看这一期的《新征程上看中国》。大型纪录片《共同的建造》明晚起在总台央视财经频道播出。 节目通过聚焦中国和共建“一带一路”合作伙伴共同建造合作共赢的重要项目，展现中方和共建国家人民持续推进民生工程、民心工程的建设历程和动力故事。今天是第26个全国高血压日，国家心血管病科学的数据显示，中国18岁及以上居民高血压患病率达到27.5%，也就是大约每4个成年人当中就有1人是高血压患者。
锻炼人数大约是24亿。专家建议民众加强对日常血压测量的重视，坚持健康生活方式，守好个人健康大门。高血压是影响人的健康的最常见的慢性病，也是心脑血管疾病最主要的危险因素。在中国，高血压的判定标准为在没有吃降压药的情况下，不在同一天的三次血压测量收缩压大于等于140毫米汞柱，舒张压大于等于90毫米汞柱，就可诊断为高血压了。高血压易发人群包括有家族史的人群、情绪易激动的人群、摄盐量偏高的人群、嗜酒人群、工作或生活压力大的人群。研究表明，如果父母双方患有高血压或父母一方患有高血压，孩子的发病率约为46%或24%。医生介绍，高血压初期一般没有症状，但并不等于没有危害。其实血压一旦升高，就会对心、脑、肾、眼底等器官造成损害。在短期内呢，如果我们血压高，一般的话我们不会引起明显的不适的症状，但是时间放远会引起心肌肥厚，严重的会引起心力衰竭，会引起脑血管病变，甚至会引起脑卒中等等。这些损害呢，有些时候是隐匿的、缓慢的一个过程，因此呢，对高血压的治疗还是要提倡关口要前移。高血压并非老年人的专属，患者正在呈现年轻化趋势。据统计，目前中国35岁以下的高血压患者超过7000万。今天早晨起来以后，就是头有点发晕，然后就感觉不舒服。正好呢，单位前阵儿又组织体检，组织体检呢，测出来结果一看，一个147.92，就感觉不是很好，不舒服。然后今天就上这儿来看，但是这现在一测了160。高血压作为一种慢性病，会合并引发并发症，有很多危害。长期患有高血压的患者要严格注意不良的生活习惯，如果控制不好，那么血糖和血脂也会随之升高，从一高变三高。高血压患者当中，糖尿病的患病率高达17%，远远的高于非高血压患者的10%。高血压、高血脂、高血糖常常成为一种聚集性的存在。专家指出，每个人都是自己健康的第一责任人，建议民众加强对日常血压测量的重视，坚持健康生活方式，守好个人健康的大门。今年第14号台风小犬已经于今天上午由强台风级减弱为台风级。截止到16点，其中心位于距离广东省湛江市徐闻县东偏北方向大约425公里海面上。预计小犬将会向偏西方向缓慢移动，强度缓慢减弱。反复咳痰喘，可能是肺功能减弱，补强肺功能很重要。养无极排毒肺丸，补肺益气，补强肺功能。经常咳，补补肺吧。痰多痰连，补补肺吧。反复喘，补补肺吧。补肺丸，肺部健康品，补强肺功能。肺部有气力，干啥都给力。家需要自然的守护，久盛地板，纯植物，健康舒适。养元心养心，山海关药业提示您关注心外健康。
成就你更好的厨房生活。感谢收看这一时段的中国新闻节目，再会。我们期待用自然的爱吗？由内焕发生命活力，然后紫藤神胶囊萃取主子精华，蛋白发自由性，我三白啊，我来个紫藤神经，由内而外年轻态，引领亮眼。愿我们最好的祝福是祝我在起伏跌宕、充满未知的人生，总有人站在你身旁。双汇保护网，做中国人信赖的好伙伴，健康美味就选双汇。那么的幸福，香甜脆爽，那么的口气保住我呀！我哥哥可懂你，现在都不明白自己分啥我特别的礼物，知道不？我哥哥口那张嘴，那么的嘴，我脑汉子。华奶粉配方是关键，净焕真护，中国专利配方，全新升级鲜活 A2 生油，超级三代 OPO， 六维更易吸收。净焕，中国专利配方。荣耀 Magic VR 主体旗舰，让新房进入毫米时代。荣耀鲁班钛合金铰链，一体成型，金海湖双电池更差续航，全新荣耀 Magic VR。你在京东买的大屏电视快递到了，你就欢心想拆送中一起服务，买大屏电视逛京东，不错过每个精彩瞬间。京东，2023蓝月亮节，全新洁净全景图，洗衣去渍，除菌去味，洗手沐浴，洁净升级，尽享礼遇，蓝月亮。哈马斯清晨发动突袭，数千枚火箭弹射向以色列，并从海陆空三方发起打击，以色列宣布进入战争状态。总理内塔尼亚胡放出狠话，将为以色列最黑暗的一天报仇。这场突如其来的冲突目前已致双方超600人死亡，超4000人受伤，巴以局势缘何骤然升级？冲突会演变为全面战争吗？有没有外溢的风险？国际社会对这场冲突又是如何反应呢？欢迎收看中文国际频道今晚21:30今日关注。联通云安全数据本节目由中国联通独家特别呈现。它无微不至，无处不在，让梦想更近，让希望继续。联通云安全数据，数字化转型算力引擎。最新舆情，最热话题，明辨是非，明知正直，会在每周日晚上我们准时相约大型有媒体直播节目中国舆论堂。欢迎您的收看。首先还是来看一下今天最新出炉的舆情榜单。巴勒斯坦和以色列7号爆发大规模冲突，目前冲突还在持续。据美媒报道，双方之间爆发的战斗持续了一整天。7号，以色列特拉维夫和其他地区遭受了新一轮的火箭弹袭击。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8号凌晨发表声明称，以军将出动全部军事力量摧毁巴勒斯坦伊斯兰抵抗运动。中国外交部发言人8号就巴以冲突升级答记者问时表示，中方对当前巴以紧张局势加剧和暴力升级深表关切，呼吁有关各方保持冷静克制，立即停止保护平民，防止局势进一步恶化。中方将继续同国际社会一道为此做出不懈努力。杭州亚运会闭幕式8号晚在杭州奥体中心体育场，也就是大莲花举行，时长约75分钟。据了解，开幕式上的数字火炬人现在已经有了名字，叫孟超儿，在闭幕式上他也会有精彩的表现，值得再次期待。
商务部消息，今年中秋国庆假期，全国消费市场人气旺，合理足。假期前七天，全国重点监测零售和餐饮企业销售额同比增长9%。此外，文旅部数据显示，八天假期国内游出游人数达到826亿人次，同比增长71.3%，实现国内旅游收入7534.3亿元。旅游部7号发布战报称，在多个方向击退乌克兰武装部队共12次进攻，俄防空部队击落一架乌空军苏二攻击机。同天，乌武装部队总参谋部发布消息，过去24小时内，前线地区发生34次战斗，乌军继续向梅利托波尔和巴赫穆特方向发起进攻。俄国防部7号发布消息称，俄首批量产第五代萨尔马特洲际弹道导弹将于近期加入战斗执行。俄国防部长绍伊布指出，为俄战略导弹部队配备战略核力量地面部队基础的萨尔马特洲际弹道导弹系统，是保障国家国防能力的重点事项。台湾首艘自造潜艇“海鲲号”以无下水形式举行所谓下水仪式，引发的争议还未平息。今日，该潜艇又被曝涉入川普弊案。据台媒报道，该潜艇涉及标案的公司是一家开业仅48天的人头公司，而蔡英文的亲戚也牵涉其中。据美媒报道，当地时间6号，美国前众议院议长麦卡锡否认了有关他考虑在2025年任期结束前辞去国会众议员职务的报道。而随着麦卡锡被投票罢免，众议院实际上陷入瘫痪状态。美国总统拜登原本指望快速通过对乌支持法案的算盘也将落空。美国国务院近期宣布，将两名在美国工作的俄罗斯大使馆官员列为不受欢迎的人，并将他们驱逐出境，以回应俄罗斯此前驱逐两名美国驻莫斯科大使馆外交官。俄方表示，美国国务院未解释驱逐理由，这实际上是毫无新意的报道。近日，中国科学家发现了一种锌矿物——荧光铜矿，这是一种富含战略性金属的锌矿物。富含的元素锂在核工业系统等领域具有重要作用。据介绍，发现泥光铜矿的白磷铬铂矿矿矿物种类相当丰富，迄今已发现170余种矿物。杭州第19届亚运会闭幕式于今天晚上在杭州奥体中心体育场隆重举行，闭幕式的精彩登场。那么在这次亚运会上，中国代表团共获得了201枚金牌、111枚银牌、70枚铜牌，共383枚奖牌，居金牌榜和奖牌榜之首。金牌数超越2010年广州亚运会的199枚，创造历史。要恭喜中国代表团！亚运会已经闭幕，但是亚运会给主办城市、协办城市带来的新活力还在持续。那接下来呢，我们就跟随本台记者李新曼的探访，一起去体验一下健身新热潮。我现在来到了杭州市云廊区的仓前街道，这里呢原本是一个临水的一个平台，利用率啊非常的低。那今年2月，当地街道对这儿进行了一个改造，就有了我们现在看到的2片羽毛球场地，还有6个乒乓球桌。像这样的嵌入在河道两边的体育公园啊，在这儿就有10多个。作为亚运会的主办城市，2022年7月，杭州正式印发《杭州市嵌入式体育场地设施建设3年行动计划》。行动计划明确提出，到2024年，杭州要形成10分钟健身圈。我们现在来到了杭州市上城区闸弄口街道的一个老社区里啊。您看，这里原本啊是一个普通的小公园，去年呢社区重新规划、提升改造，专门嵌入了2块专业的运动场地，一块羽毛球场地，哎，还有一块乒乓球场地。据了解，截至2023年8月底。杭州已建成各类嵌入式体育场地设施3350片，共113.1万平方米。计划到今年年底，杭州全市人均体育场地面积将达到2.85平方米以上。淳安赛区坐落于千岛湖旅游度假区内，这里湖湾众多，山环水绕，在杭州亚运会期间承担自行车、铁人三项、马拉松、游泳等项目比赛。借助举办亚运会的契机，淳安县计划每年举办20多场精英赛事，同时引进帆船、帆板等产业，引导
国家水上运动中心和大中院校建立合作关系，为促进运动休闲产业发展寻求专业指导和人才支撑。借亚运观风，创运动之城，享健身之乐。亚运协办城市宁波、绍兴将健身运动、赛事等融入市民日常生活，为市民提供多元化服务，助推全面健身新热潮。在中秋、国庆双节合一、亚运热等多重需求的交织下，这个双节假期呢，国内旅游市场热度空前高涨，各地更是将亚经济的这个主场转移到了乡村，为乡村振兴注入新的源头活水。刚刚过去的国庆长假，广东中山通过农文旅融合发展，推出极具特色的金色大地音乐会等活动，将今年国庆假日经济的主场转移到了农村，为乡村振兴引入了新的源头活水。像这样的形式还是比较少见的，就感觉让人非常的心情愉悦吧，然后让人耳目一新的感觉吧。在湖南邵阳，各县景点推陈出新，假日经济超前火爆。龙回县古琴山金银街夜晚灯光璀璨，人流如织。当地新推出滩头年画、老鼠娶亲、实景演绎、花摇姑娘、迎宾抛绣球等各种非遗文化活动，让广大游客饱赏瑰丽的非遗文化。受《早安龙回》歌曲的扩散影响，金银街每天游客超过30,000人次，让当地上千民宿出现一房难求的火爆。在河北遵化山里客庄景区，人潮涌动。音乐声、美食吆喝声不绝于耳，赏千亩稻田画、品美食、体验各种亲子活动，游客在这里沉浸式体验稻田文化艺术，享受节日快乐。用完善的稻田景观给我铺上乡村沟通街，总文整点的街上体验的总文携带人心和创造人心，把山里农村打造成鱼吃用游联合于一体的燕赵乡村运动项目，我们国庆期间共接待游客50万人次。山东栖霞市以全域旅游带动假日经济产生节电效应，以蒙氏庄园景区为核心的假日经济消费突破1,000万元。今年以来，栖霞市以蒙氏庄园游客服务中心为核心，全力打造景区吃住行游购娱服务品质，让游客不仅看到美景、玩得开心、住得舒心，还可以品味交通美味。国家强盛离不开工业科技的振兴，民族强大离不开文化文明的滋润。那么在这个国庆假期，科技文化游成为了很多市民的新选择。我们来看图片。国庆假期，四川宜宾策划的以印象礼庄国风演绎、长宁双河古镇国风游特色活动等为主的国风之旅系列活动，蜀南竹海、青门石海、礼庄古镇等全市景区景点游人如织。其中，梁海景区游客量超过23万人次，较2022年同比增长502.5%。国庆期间，作为科技城的四川绵阳，各地举办了2023中国科技城航空航天国防科技展，超300件高科技展品及大型装备集中亮相绵阳涪城区武器科技园，为市民朋友带来不一样的假期体验。刚才看了一下我们那个 VR 眼镜上面内容，是一个火箭发射的全过程模拟过程，然后让我自身对这个火箭以及航天航空还有国防军事这方面有了更多的兴趣。在江苏南京银杏湖乐园，除了日常的休闲娱乐场景，还推出为期7天的金秋音乐节，为游客打造了一个藏于生态美景之中的市井社会。银杏湖这边就是比较僻静的，白天可以在这个他们这生态园玩一玩，亲近一下大自然，然后晚上来这边音乐节可以听听音乐，享受一下。中秋国庆假期期间，正是桂花盛开，中国桂花城湖北咸宁旅游市场持续火热，遍布市区的桂花吸引众多外地游客打卡拍照。在霓虹闪耀的赣河畔，桂子古风奇妙夜活动浓情上演。咸安区桂花镇大乌雷举行的中秋祭月活动，让古老民俗历久弥新。香包节会安排文化旅游唱戏。庆阳是中华民族早期农耕文明的发祥地之一，有着丰富的文化人文底蕴，非物质文化遗产丰富多彩。
香包是庆阳市一张独特的文化名片。在双节前，庆阳市通过举办第18届庆阳香包民俗文化节，引爆中秋国庆长假文旅市场新热潮。好，下面我们继续来关注我国“一带一路”的故事，全球正激烈。共建一带一路，倡议源自中国，始于世界。那么十年来，一带一路共建成果丰硕，有许多的故事令人难忘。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华语传媒工作中心联合海外总站发起了我和一带一路的故事全球征集活动，并于中国热场同名微信公众号上推出，欢迎大家踊跃参与，期待着你的精彩故事。是的，一带一路有你有我。2014年的11月18号，中欧班列一星欧从义乌西站始发，目的地呢是西班牙首都马德里。那么这条全长1.3万公里的中欧班列铁路线，打开了义乌和欧洲经贸往来的新通道。下面我们跟随西班牙姑娘光洁的脚步，来到一星欧的马德里办事处，来体验一天站务员的工作。大家好，我是光洁，现在我是在马德里的2002车站。今天一星欧周半夜由五个集装箱到达马德里，我要挑战成为一名站务员。您好，请问您是在8Oct23吗？我们今天把这个柜子卸出来，一共是有900多件货。我们首先呢，这么多，电子箱子呢有首饰，有机器配件，有服装，还有电子产品。欢迎欢迎，学习爱好者的普遍欢迎，那每天的这个阅读观看量都多达
几十万人次，而且呢，已经有多个视频的阅读观看量是超过了200万人次，在这里也欢迎您的关注。那接下来我们再来领略一下上周《早安中国》的精彩画面。前方情况是什么样的？来，我们做一个介绍。好的，主持人。那么截止到目前为止呢，这场规模庞大的巴以冲突仍然是在进行当中。首先来说一下这个火箭弹袭击的情况啊。从当地时间7号上午开始，清晨开始呢，以色列是经历了首轮大规模的火箭弹袭击，几乎是在全国范围内拉响了这个防空警报，包括我们现在身处的这个耶路撒冷呢，也是持续多轮的拉响了防空警报，可以听到城市上空频繁传出的这个爆炸声。那么以色列经济重镇特拉维夫呢，也是遭到多枚火箭弹的袭击，造成多人受伤。截止到目前为止，这个火箭弹的袭击的频率和数量都有所下降，但是对于以色列南部边境靠近加沙地带的这些城镇来说呢，截止到目前仍然是陆续遭到这个火箭弹的袭扰。那么在与此同时，以色列国防军呢，也是对加沙持续的发动这个大规模的空袭，造成当地大量的基础设施还有这个房屋的损毁，以及电力和通讯的中断。那根据巴勒斯坦卫生部的消息呢，截止到目前，以色列的空袭已经造成加沙当地300多人身亡，2000多人受伤。与此同时，巴勒斯坦加沙地带的这个所有的医疗和救援机构呢，也是进入到了最高级别的这个紧急状态。不过，由于以色列的长期封锁，加上内部的这个药品和医疗用品呢，都是属于严重短缺的这么一个状态，也是极大的限制了当地救援行动的开展。在这场冲突发生之后呢，巴勒斯坦总统阿巴斯呢，就召开了紧急会议来进行应对。他强调说，这场冲突爆发的原因在于以色列对于巴勒斯坦人的不公正的对待。根据我们昨天对哈马斯组织发言人的采访呢，了解到哈马斯这次军事行动的目的呢，就是为了展示其捍卫包括耶路撒冷、包括阿克萨清真寺在内的巴勒斯坦土地的这么一个决心和力量，同时呢，也是要求以色列来释放被其关押的大量的这个巴勒斯坦人。在过去这半个多月的时间里面呢，其实以色列是一直处在这个节日假期的。在这期间呢，有近1000名的以色列犹太人在以色列军警的护送之下呢，是前往阿克萨清真寺大院进行参观。那这也引起了巴勒斯坦政府和各政治派别的一个强烈谴责和不满。与此同时呢，已经在巴勒斯坦约旦河西岸地区也是持续展开军事行动，打死和逮捕了数十名涉嫌参与对以色列发动袭击的这个巴勒斯坦人。巴勒斯坦当地民众呢，也是跟他们发生了这个暴力的冲突。那么从昨天开始到现在的这场冲突呢，可以说是近20年以来，以色列同加沙地带武装组织爆发的最大规模的这个冲突之一。如果从伤亡人数上来讲呢，
其规模已经是远远超过了2014年以色列从哈马斯在加沙地带发生的一个大规模的武装冲突。与此同时啊，这也是近年来哈马斯首次对以色列发动这种大规模的突袭，并且我们知道这次哈马斯是派遣了数百名的武装人员潜入以色列边境的这些社区，直接发动武装袭击，并且扣押了这个部分以色列的士兵和平民作为人质。那这在过去的这个冲突中啊都是较为罕见的。在我们昨天采访中，巴勒斯坦当地的分析人士就认为这场冲突可能还会继续持续一段时间，那也是呼吁国际社会能够向巴勒斯坦提供援助，减少巴勒斯坦平民啊在这场冲突中遭受到的伤害。主持人，目前前方的情况就是这样。好，非常感谢赵军前方的报道，谢谢。那么今天呢，我们第一个话题呢，先对话李绍先老师。我们知道，目前呢，以色列方面说，以军呢将会动用一切力量来摧毁哈马斯。另外，在刚才的连线中，我们也知道，他们也提到，巴总统表示说，目前这个冲突的原因是因为以色列对巴勒斯坦人的不公正的对待。我相信大家可能会问一个问题，就是目前这个冲突有没有可能会演化为全面战争？这会对中东地区局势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我觉得这两个问题是实际上有关联的。会不会演化为全面战争呢？我们首先得对这个全面战争究竟意味着什么？什么叫全面战争？如果说全面战争就是说，它会演变成所谓的第六次中东战争，会演变成中东的大战。从目前的态势来看，这种可能性很小啊。尽管现在坚决支持哈马斯的，而且明确表态支持哈马斯的是伊朗，但是即使伊朗他要为巴勒斯坦甚至说为哈马斯来和以色列开战，那这可能性也不大也就是说，除了伊朗之外，更没有国家说去为了现在这样一个形势去和以色列开战所以从这个意义上讲，如果支持全面战争的话，我认为全面战争可能性很小。但是呢，目前这个冲突呢，当然是在加沙地带和以色列之间，它有蔓延有进一步升级的可能。进一步升级呢，其实我们今天下午已经看到了，黎巴嫩政府呢已经向以色列境内发射了炮弹就是攻击以色列的北部，那么以色列也进行了反击从这个意义上讲，实际上黎巴嫩政府呢已经用行动来策应哈马斯如果双方的这个互动如果进一步加强的话，那黎巴嫩政府呢会卷入进来这是一个有扩大的苗头。另外一个呢，就是约旦河西岸。哈马斯呢，当然是希望扩大到约旦河西岸就是哈马斯声称啊，这是全面巴勒斯坦全面的行动，那么扩大到约旦河西岸，而且现在约旦河西岸扩大可能性是有的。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长期以来约旦河西岸的民众啊，对这个和平进程长期停滞不前，特别今年以来，他面临这个局面越来越不满。而且约旦河西岸出现了众多的不受控于巴勒斯坦民族权利机构的这些武装组织这些对以色列发动攻击，那么把这个冲突蔓延到约旦河西岸，这种可能性存在。如果说扩大到这个程度当然还不能说全面战争，但是毕竟是扩大的，以色列是很担心的，因为它毕竟有多线作战所以从这个意义上讲，既然扩大不成整个地区的大战，那么对中东地区的影响就是有限的，当然呢，未来对中东地区影响有多大，还取决于这次冲突怎么样的升级因为毕竟现在还是刚刚开始。我个人是认为是这样的，就说总体来讲，对中东总体局势的影响，还是总体有限就是人们所讲的。它总体还是一个擦玻璃的风暴它的影响可能主要还是局限在以色列和巴勒斯坦之间，但是呢，有些影响已经存在，比如说拟议中的或者正在推进的沙特阿拉伯和以色列的和解关系正常化，其实已经受到了消极的影响这样一点。所以总体来讲呢，这一次冲突现在看来还是在初期，下一步升级的可能性是存在的，但是升级为全面战争的可能性还是很小。
刚才李老师讲到了这个扩大的风险啊，很多的网友其实还有一个相关的词，就是外溢。有网友有一些这样的集中问到的一个问题，我们来看一下。比如说黎巴嫩真主党现在他已经开始炮击以军的阵地，那么拜登又承诺的确保向以色列提供一切适当的支持手段，所以很多网友就问巴以冲突会否引发外溢的风险。李老师，七号呢，这个发动了袭击行动，到八号呢，两个地方出现了大的这个变化。首先，美国表示，一切手段支持，包括资金费，要全力支持以色列的各种打击行动。另外呢，黎巴嫩的炮击行动也开始。时隔24小时，如果在以色列南北两个方向都出现了炮击行动，一南一北的加沙实际上停了两天战线，让以色列国防军陷入两线作战的架势。仍想看呢，黎巴嫩的行动，这个炮击很新，海地炮弹。然后呢是火箭弹，无论是这个打击的射程、轨道规律，包括发射力度，跟哈马斯的动不动几千发相比，有很大的区别。虽然目标是双人，而且没有地面作战部队进攻，这样的以色列用炮击行动就会回应来自北方的各这个打击行动。美国方面要不惜一切代价，最近呢这个有人声称呢要给80亿，如果80亿美元到达了这个。以色列，而且它的东部地区持续增加危险性高，总感觉外溢的风险并不太大。首先呢，力量太悬殊，如果把以色列国防军各种来源于美国或者是自研制的武器装备跟哈马斯和真主党相互比较，一个在天一个在地，所以有的是石器时代和火器时代的差别，有的是草鞋护鞋的差别。如果进行全方位大规模的报复行动，我想在整个正面对抗中，无论是真主党包括这个哈马斯，最终呢有可能会实现扩大。那第二呢，目前参与感有限，现在支持这个双方炮击行动的无非两边，包括这个现在阿富汗。最终整个阿拉伯世界一看，好像没有这种两极分化，所以组织起大规模对抗行动，把三方演绎变成中东战争的可能性降到最低。这里有一个特别需要关注的问题，就是影响人物。那目前乌克兰有五个政府，联党、真国、联盟以及有公会。但现在呢，这个根据武汉媒体报道，有45亿准备给乌克兰的费用要给现在的这个以色列。而如果把原物这个份额向以色列本身，那么在美国的朋友中，这个高频辈分就有清晰的排列。而如果通过降低乌克兰的经费水平和武器装备弹药去支持以色列。这样呢，在中东和欧洲之间，这个平衡关系将会逐渐颠倒。下一步呢，对俄乌冲突的影响，对俄乌冲突反攻行动的这点特别值得。好，那刚才我们分别聊到了这个全面战争的可能性以及这个外溢的风险时候，下面再问一下网友还有观众哪些话题？对，好，我们来看一下具体的具有代表性的一些典型的问题啊。首先来看一下这个网友红山的这个问题。为什么巴以冲突骤然升级？另外呢，为何中方强调平息巴以冲突的根本出路在于落实两国方案，建独立的巴斯坦国？这个问题我们请乔飞老师来回答。刚才李老师在分析这次冲突会不会进入到全面战争这个阶段的时候，提到一个关键的因素，那就是伊朗。伊朗会不会动用武力来参与到相关的行动当中？那在几个小时之前，我注意到哈马斯已经证实，在发动突袭的时候是得到了伊朗方面的支持，而美国方面的表态是目前没有任何证据证明伊朗已经直接参与到突袭行动当中。但是呢，强调的是伊朗确实给哈马斯提供了资助以及武器装备。从这一系列的信息当中，我们会看到这次形势突变冲突的这种升级，甚至有可能发生失控的一种风险。那么一个关键的因素还有美国。从美国对于中东形势的影响当中，大家会注意到，在近些年美国的中东战略一直在调整。美国在进行三大战略重心调整的过程当中，对中东地区似乎呢注意力投入是有所收缩的。但是这个时候我们会注意到，恰恰是美国的中东战略调整，美国的中东战略的布局造成了当前的恶果。其实呢，说到伊朗，在此前。请坐。
current experience. The country that claimed more gold medals than any other country won medals.
have a 200 bill and only 400 in total. It's difficult to make out any future performances.